零标题，部分在阿美国人成人质。众议院外交委员会的共和党一号人物迈克尔·麦考尔9月5日对福克斯周日新闻节目主持人克里斯·华莱士说，克里斯，这的确正在演变为人质局面，他们在获得美利坚合众国的充分认可之前，不会允许美国公民离开。然而，我们没有地面人员，在阿富汗没有空中资产，对领空也没有控制权，无论阿富汗领空还是该地区其他国家领空。美国国务院表示，他仍然准备帮助美国公民和阿富汗难民，并重申继塔利班迅速重新控制阿富汗后，他在8月已经撤离了数千人。